日本歌姬倖田來未Ig曬恩愛，米希亞6月台灣開唱。日本性感歌姬倖田來未推出最新专辑 And， 还收录由英国创作歌姬 Jessie K 提供的蓝调风格 R 和 B 曲 GOTME Going等多首令人听了跟住舞动的舞曲。为了与喜爱倖田来未的歌迷互动，他特地开设官方 It Call Take You Me Official， 不时更新私照让大家更了解他。而今年出道20周年的 R 和 B 天后 米希亚宣布，6月17日将在台北国际会议中心举行星空现场巡回演唱会，门票将于4月7日中午12点在全台7-11 iOne 售票系统全面开卖。倖田来未在 IG 不止分享工作花絮照片，连他自己染发、化妆的过程都秀给粉丝看个过瘾。而眼尖网友发现，倖田来未身穿有台湾血统丈夫 Kenji 03所属乐团 Back On 的 T 恤力挺老公，网友纷纷留言：两人感情真好，真是对相爱的夫妻。另类达成宣传老公目的，也流露倖田来未小女人的另一面。